说就是寻求个人自由的冲动哈，就是你们刚才讲的是说这个享受孤独。叔本华的结论是这个才思卓越之士对吧，往往都是偏好孤独，孤独对他们来说是简直是生活的必须。他我倒给他可以找到一个例子，就是爱因斯坦。你看这个爱因斯坦啊，他老婆呢也是贤妻良母，但是你必须接受爱因斯坦的一个毛病，或者说他一个习惯，就他会不见几天。即便在家里啊，他需要家庭生活，他都能正常的家庭生活，但是呢他会，他太太你必须适应他，就是他必须每天，首先每天有很长一段时间啊，他在一个屋里他独自思索，而且有的时候呢他出去一个星期到瑞士啊，还是到哪儿，他一个人在一个船上，就划着那个小船，他大概考虑这些物理学的一个问题，就是包括他的太太，按说夫妻感情即便很好啊，也很觉得就是说爱因斯坦这个人呢、啊、就是他有这个凡人生活，我们夫妻生活的这一部分，但是我也总觉得他有一个部分就是特别独。我觉得这可能就是叔本华说的那种，你让这种人天天跟这个所谓平凡的社交生活哈，那对他来讲有时候对他的性灵是一种伤害。没有，平凡不平凡是一个考虑，另外是什么呢？幸福感，你要不要那种幸福感？幸福感有时候对你伤害的，比方说你们见过的帕慕克，对吧？帕慕克啊，他那时候跟他前妻嘛，因为他离婚了哈，男女朋友的时候，他前妻这是他当时女朋友啊，不晓得结婚了没，在美国读博士，他跟着去，后来他说什么呢？他们住在一起，好像过着像夫妻生活这样的情况。他说他是几乎是他生活里面创作生活里面最痛苦的一段时间。为什么？不是不快乐，是最太快乐了，太幸福了、啊、他高兴的时候什么也写不出来。对，他说他是这样描述的，他说太幸福的这种爱情婚姻生活完全妨碍了我的创作灵感。那最后他的应对是怎么样？就那个在家附近那个啊，那是后来了，他刚没有钱去找一个写作师哈，他怎么样？每天早上还是穿好衣服出门干什么呢？走十五分钟的路，然后再绕回来，再走回来。他让自己感觉他不是生活跟写作都在同一个空间，其实是同一个空间，可是他走了这样半个钟头呢，他就自我安慰，自我催眠，好像环境变了啊，环境变了，好像环境变了，好像去了上班，去了工作室来写作、嗯、所以有时候太幸福了。但是我有一个问题，就是他是个作家，他有平台可以去说他的感受、嗯、那他老婆有没有平台说他的感受、嗯、我没注意他平台，因为对啊，你像那个沃尔夫很多年以前就说女人要有一间自己的房子，的房间，对吧？就你自己的房间。有时候我觉得有一个问题我到现在还是有些困惑的，就是其实你分不分得清什么是寂寞，什么是自由？就有时候你觉得你想要一个人陪伴，你觉得你是你失去的，你想消灭掉的那个东西是寂寞，结果你失去的是自由。其实它是在一起。我跟你们这个大胆的披露一个丑闻啊，不是我的吧？不叫丑闻，但是就是我提供一个标本，你们可以帮我分析哈。我知道这个。孤独和寂寞这个词，但你信不信我没有这个感觉？嗯，我可能有病，也可能是因为我这个空虚，所以呢我老把自己填满。我忙忙就是鲁豫问我你在家干什么，我说我忙得不得了啊，我可以两个星期不下楼，但是我可不是空，我没觉得孤独啊。我每天的事情啊，你看每天很烦的，就你早上起来还得吃早餐，对吧？然后呢你吃早餐，你一会儿要看看这个画，一会儿要得看看那个书，还有那么多集的那个英剧美剧中国电视剧都储存的看不完，还得准备圆桌派，然后每天必须要走一个小时跑步机，就这个我你知道吗？我可真是还得洗澡啊，没错，还得洗澡，还得喘气呢，还得喘气就是我就是我，真忙，以至于这到哎，独居最会有问题的。独居会有一个什么问题？我跟你讲，有意思。我要是我可以一个月就不见人，但是不见人有时候会到什么呢？比如说我到隔壁的好朋友家去串门，他来家里几个朋友来吧。这个我出门的时候啊，
会有这种脸红心跳的感觉，嗯，你知道吗？就三点动人，其实就是去朋友邻居家，但是因为太长时间没出去，又想着那儿还有几个朋友嘛，要见人了，你知道吗？会有点小兴奋，那这。就是我好久没有闻见人味儿。那文道，你说我这个是什么病理？这不叫病吧？你也就是，但是你看，不，周围人都就是很多很多的人都在讲孤独啊、寂寞呀、啊，好像是。不是，我们讲那个孤独，还不是说一个人觉得闷呢、啊、没事做，或者觉得自己没有伴这种孤独感。孤独感不一定是孤独感，有时候是什么？是明显意识到自己是一个人的状态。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小时候第一次体会到孤独，恰恰不是因为自己是一个人，是因为在人海之中。我骑着车，在要有一天放完假回学校的路上，骑着车看到身边很多车很多人，经过了一些同学，然后忽然之间我好像意识离开了身体，在后脑勺看见自己，我其实跟这些人没有任何共同之处，我就是一个人。你看见了我，对，我看见了我自己。哎，这个、那一刻是我第一次意识到这个。很多城市青年有共鸣。你这么一说，我想起来他们的一个定义，就是叫说，我为什么老觉得寂寞呢？寂寞就是啊，周围全是人，甚至周围全是熟人，是同学，是朋友，可是我仍然觉得很寂寞，我仍然觉得我是自己一个人，这叫孤独和寂寞，这是其中一个他们的定义。那个泰戈尔的诗嘛，他说什么那个怎么说的，走上街头，意思说这个就是人潮人海，但没有爱着，没有什么，没有爱着，街上全是人吧，就那个感觉，但没有爱着，他是这样来形容。 那就是共通的嘛，中国老话不是说吗，相识满天下，知子无一人嘛，知交有几人，对啊，你都会面对这种情况。但是问题是我并不觉得那是一个那种觉得没有人了解啊，没有人知心啊，而是你只是意识到自己是一个个体。 是其实很多人，你们都说到非常抽象了，实际上现在很多年轻人独居是因为他们离开了自己的家乡，离开了自己的根，他没有家人住在一起啊，他是北漂也好，什么沪漂也好，对，他其实是没有，他周围没有人。你这特别好，你帮我把这个话题又拽回来了。我刚才讲了，就是那是极少数的，极少数的，咱不管别管爱因斯坦，对，不好意思，让他们孤独去吧。我说的是极大多数人是什么呢？就是说，实际上呢，是现代生产方式的改变。比如说，从这个十几世纪资本主义生产人的就原子化了嘛，人就个体化了嘛，而且呢，这个人跟人之间呢也有越多的，其实是对自己的生活这个要求越来越高了。你比方说，有一个女士啊，她是客观原因，她跟她的老公这个两地分居，两地分居呢，时间长了之后呢，她就跟我讲。他说就是像我们这个30-40岁的人啊，他说其实我后来觉得开始还想调到一块儿，后来他说我们都不想，就是这样挺好。他说我告诉你什么啊，他说这个现在呢他一年其实飞过来很容易，他说但是他每个月回来这么一个礼拜啊，实际我觉得很麻烦，因为你知道吗，我习惯了床是这么铺，我习惯了牙刷放在这儿，哎，我习惯了每天早上我可以这个穿着睡衣或者穿着乱七八糟的东西去这厨房自己随便弄个什么东西，或者不今天不想吃早餐就不吃了，对吧？他说你真是老公来了呀，就是他说我发现我也很别扭，就很麻烦，甚至觉得恨不得你赶紧什么时候走啊。我有个朋友，他是长期就是做太空人的那种啊，就是自己呢在北京打拼，然后全家人呢在国外居住。那么后来呢，住久了之后呢，他家人包括他太太呢就说，哎呀，夫妻分开了快20年，这总是不是太好，这个不如还是住在一起吧，又回来北京，大家又住一块，就住一块之后没多久就容易生摩擦，那么而且是常常有时候就有些小吵闹，怎么你知道他们怎么解决自己的吵闹问题吗？他们过去啊夫妻常年分居，但是养成一个习惯，就每天通电话，每天通电话，20年来长途电话，然后有时候还聊得挺长，而且很开心，就每天就恢复感情，每天半小时电话，很快乐，很满足。于是他们住在一块之后，每回闹矛盾，电话说，各自找一个房间，要打电话。然后现在他们住在家里住一块，
仍然保持了在家互相通电话的习惯。两个房间是吧？对。我这是标本啊。你就这样。太太在那儿呢啊。不是到了晚上说。大嫂原来这样。我们是用那个通讯讯那个软件就说约吗？约看电影，约在客厅见面呀、啊。然后好，我们家是不是挺大？对，那个形状长形的，是吧？就说我们等下约在会客厅，是吧？行，我现在叫、三分钟后，听上去过上了李嘉诚的生活。三分钟后在客厅叫 John 去准备一下马车。啊不，我叫菲佣准备咖啡，然后呢再在客厅见面哈、哦。没有，你刚说那种情况啊，当然很特别嘛，分开20年，坦白讲不同的人哈、啊。所以我们说回现在的年轻人。我问很多年轻人学生啊，问他们都听很多了，都是说哎呀，以后交男朋友女朋友娶老婆嫁老公最好是能够不经常一起住哈，能够独租居，就像我们刚说的就住得不远的地方哈，这样哎，伍迪艾伦的电影啊、嗯、或者伍迪艾伦几十年前就是这样啊，在 Manhattan 他有钱了哈，所以呢那是一种选择，而这种选择呢越来越普遍呢，我觉得有个很重要的理由是什么，你不愿意付出嘛，不愿意迁就嘛、嗯、啊，因为我刚说了独居十个好处十个坏处，同居十个好处十个坏处，那你那种共同的相依为命也好，互相照顾也好，甚至生活在同一个空间，哎，那很重要啊，就等于我们为什么要花钱买票去听演唱会，你在家里其实可以看到了，看到演出什么什么哈。可是呢，我们希望跟我们的偶像在同一个空间、同一个时间存在那边。其实我们当我们谈爱的时候就是这样啊。我希望跟这个人在同一个空间，我们存在在那边 ，or do something， 一起做一些事情，吃饭、看电影哈。可是你们要付出的。你要迁就的，哎，你刷牙还是我先刷牙？你洗碗还是我洗碗？现在的20来岁的人基本上不愿意付出嘛，付出对他们来说是一种委屈。对了，而甚至不是迁就，是委屈。你讲的，嗯、你看，义军，我是60后哈、啊，你是90后了哈、啊，这是我自己能感觉到，就是说，当然，就是说，我们希望女孩子越来越有自己的这个自主意识哈、啊。谁说女孩子就是要伺候男孩子？我第一个就不同意，对吧？嗯、哎，咱先把这个理想说、嗯、讲清楚，对吧？接下来就要说特男权的话了，不是，我不是，但是我的确是真的发现了，你看。像我们六零后的吧，那个时候大学啊，班里的同学谈恋爱的模式，往往都是说，谈恋爱上了吧，这女孩跑到我们男生宿舍，脏不唧唧的哈，一看就是爱自己男朋友，就给男朋友洗衣服去了。甚至把男朋友同宿舍的这几个男的，就是那个时候就觉得是当女仆去了吗？那不，她不是女仆，她是那个我们那个年代的女孩子，那就是观念不一样，就觉得哎呀，你们男人就是不会生活的，女孩子呢是会生活的，弄得干干净净的，让这个男孩子有面子。不管是什么吧，是这么一种生态，这种生态我要批判，嗯，不能我这种生态我不主张，但是呢，真是我现在感觉到呢，有人跟我说的是另一出，就是说现在谁照顾谁呀、啊？都是儿子女儿都是爸爸妈妈的这金宝宝。你知道吗？现在的问题是，有一些吧，咱们就是像留学生，他们最明显说那个是，比如说90后的、00后的，这个有些女孩，你见过他们那卧室吗？哦，我最近见过一个，我能理解了。你知道吗？跟核爆现场一样，我能够理解。那家伙就是，你知道，就是所以现在的男孩子也在转变。没谁觉得天经地义的，就是说谁该照顾谁的生活，甚至男的你得照顾女的生活，对不对？独生一代的事情，哎，对不对？就最近是我是有一个那个有个女孩子，我在他们家住了一夜，然后她在跟我聊她这个失恋的事情，我在想，就你们家这环境吧，恐怕还是得失恋下去。就男孩子看了就想走。所以说你知道吗？其实现在真的是你看到就平等了，平等，而且呢，你会觉得平等了之后呢，独立也就出来了，或者就独立感。我给你看一个数字，就是你看近10年内你就知道这是个趋势啊，全球独居人口增加了33%。
其实咱们中国现在还算是比较传统的了，这个比例在14%。但是我想说它其实我觉得很它为什么发生在中国印度啊这些你看到了它就是发展中国家中产阶级人口突然暴增的这些国家。没错，而且都是对不对，就城乡差距比较大。对的对的。所以这个流动变得很厉害。所以我想说我们现在看到的独居现象有时候要理解为它不一定是一个它不一定是那种说我以后就打算独居，而是这是一个现在此刻不能回避的一个现实。就像义军你刚才讲的，他从农村比如说来城或者县城或者一个三线城市到了北上广念书工作留下来，那他不独居他能怎么样？那又为什么现在流行青年公寓跟共居呢，这种 co-living 呢？那是因为独居的成本其实还是很高，在北上广租房子很贵，所以几个年轻人合伙租就有这种情况。他等于他旧有的人际关系其实全部被铲断了。对啊，他要面临一种新的这个人际关系，他又有点小心翼翼，他不可能来了你就结婚买房，也不可能嘛。我最近跟一个经济学家聊，他给我看了一些这个数据，中国确实是现在全世界就在过去大概20年当中人口移动最大规模，就是这种流动性人口城镇化最大的一个国家。那么当中他就说到，你看中国其实南北是有差异的。他说什么呢，就是说比如说在南方啊，上海浙江这一带呢，其实情况还好，比如说你是从外省市来的哈，你这种沪漂啊浙漂啊或者什么，因为上海和就是沿海这一带它的这种中心城市这个一线城市会慢慢发展成一种叫城市群，就是它这个城市的概念在扩大，周边也会慢慢出来一些卫星城也好，长三角珠三角就这样子。就而且呢这种城市群和核心地带的差异其实越来越缩小，是的，尤其现在有了这个物流以后，他们很多人就说不愿意在这市中心待着，我要什么打个就是我在网上都可以订到，这个差异小，就是很多人离开家乡来到这个大城市住在斗市之中。但是我跟你说这个里边也有小而美和小而烂的区别，真的，我就觉得你看，我还是给你看照片哈，有一个女孩子她租了一个三十多平米的，你看这么大，刚来的时候就是这样乱七八糟，香港人来说挺大，然后你再看下边，哎，就墙皮都是这样的，但是呢你看她租下来，他用了这个一个月的时间吧，自己呢自己把这个墙皮烂墙皮啊给油漆粉刷，就说哪怕在一个小小斗室之中生活也可以过得有滋有味，而且呢自己在小厨房自己随便给自己做点吃的，你看几样小菜，就是他也可以做30平米的一个小房间里，他也可以，30平米真的不小了，30平米完全足够做他现在做的事。当你有30平米呢，你当然这个女生啊，先说争气啊，两个字，张黑，这最重要的嘛。不管你有钱没钱，都要争气哈。她争气，然后问题是说30平米已经足够，她而且有这个动力让我把这30平米弄好，去过一个比较快乐的生活哈。当你对到住8平米的时候，你跟我讲争气，开玩笑，我怎么可能？布置啊，我8平米的房间吃喝拉撒睡都在那边，我甚至几乎等于是站着睡的哈，棺材房冰箱房。我住过7平米。在香港吗？在广州。我刚刚来香港的时候，第一个中介带我去看房，那也很差的地方，他说哎呀不要担心了，刘嘉玲以前也住这儿。你知道我最早刚到香港公司给租的那个房子，我知道40多平米，还2房1厅，我跟这个中国著名音乐制作人黄小茂跟小茂，我们俩这个你知道，就是我们俩住的那个是空姐的房间，那个地毯呢是紫色的，墙呢就是那个也是紫色的，我们住在一个紫色的房间，你知道俩老爷们儿俩男的朋友们每天去了之后都觉得很诡异的时候，又那么小，你看就别扭，你知道吧，打的一个电话号码对吧，他老抱怨我说你跟哪个女的打电话，一打几个小时，我就根本没法跟我家里联系，老占着线是吧，等等到最后就这样，你看住了一年就各奔东西了，就发誓就不能，已经很难适应住在一起了，必须独居。因为这种情况啊在香港非常普遍嘛哈，那香港呢发展出大家很灵活也很体贴，
比方说，哎，你家里一个女儿，有爸妈什么哈，有兄弟姐妹一起住，然后你交了男朋友，大概都知道的。会吃饭的时候，女儿说，嗯，今天晚上我男朋友来，8:30过来这样，大家就你一眼看我，看我一眼，我看你一眼，都懂了。男朋友8:30来，爸爸妈妈、兄弟姐妹8:25就各自找理由出去了。啊，妹妹也说哦，我去唱 K， 弟弟说我去踢足球，爸爸说我要下去看大妈广场舞。那大妈其实就是他老婆啊，他老婆跳给他看。我只体会到一个最实在的，就是你知道，我不是就是刚才说，就是我有时候闹这个，有一次嘛，那时候闹点这个心脏病，也不一定是心脏病啊，可能是心脏神经官能症是吧？对，但是就恐慌嘛。恐慌，我发现那个时候这个是独居的一个客观问题，就是你知道，就是我在北京有好几次，因为你很恐惧嘛，你很恐惧，所以到最后发展到喝白酒啊，就是心跳100多下，其实喝白酒就心跳100多下，你知道吗？正常。但是有时候你分不清喝着有100多下，又觉得是不是要发作，然后呢，到最后后半夜也睡不着，前半夜是酒精的作用，后半夜是恐惧的作用。我的天哪，我就抓着这个手机。就看着这个准备打那个急救电话，那个时候我就感觉到，我说这玩意儿，这我要这么过去了，那谁知道啊？谁帮你报急救呢？收拾遗体，你真的时候，哎，你记得吗？张爱玲就是死了2个星期吧，才被发现呢。就是在香港，不是也有老人家按那个什么钟吗？对啊，救命钟、平安钟，我们叫你以后也可以，好像有些国家有个表，你要摔倒了也可以按一下什么的。这倒是城市服务可以考虑一下这个为独居人士啊。我见过的就是真的，我有一个老师，就是一个英国人，他是我见过的真的，我发现是他可以一个人孤独过一辈子的，就是我一直试图就是找出破绽，但是他真的就是很独立，他一直是一个人住。然后呢，他可能过去也有谈恋爱，但是也最后反正我也没有多问啊，就一直就是反正没有住了，也现在就是一个人，他每天在家里就听歌剧，就已经是退了休了嘛，就是每天就是听歌剧，然后每次你去找他，你进门你说啊，然后他说啊这个歌剧，他说啊过一会儿那个天堂就要崩坏了，一会儿就要怎么怎么了，但是我真的没有看出他有一丝的就是那种就是需求，他觉得要打破这种生活，除了他不停去旅行，还有发现他回 email 就回邮件特别快，而且会写一大堆，你写一句话问他，他写一大堆，哦，觉得好有时间。除此以外，我就发现他的那个感觉就是他我们讲的这个无欲则刚啊，就是他好像对外部世界没有任何的要求，而且活到他这个份上，他也不需要再为什么功名利禄去忙，也不需要再建立任何的复杂的人际关系，就是一个人。我真的觉得这种状态他可以享受，就是我觉得他是对我来说他是蛮就是挺偶像的，就是说人真的可以活到那个状态。所以我们要尊重人的差别，传统上讲人是不是还是天性，就像家辉说的一样，还是需要伴侣的，还是甚至还是需要家庭生活的。我们不知道，有些人很显然一辈子一个人没有问题，很健康，那么这是一类人，但是会不会也存在一类人呢？真的要是长期一个人在屋里，他会有问题吗？不会吧。有些人肯定没问题，但是你也不能说完全没问题。比如说有至少有一些人就可能表现出性格上的这种极度敏感。那当然，就对别人的那个一个话呀，就是你老一个人住啊，你的对别人的刺激容易放大，就会，这是有些心理学家的归纳，这显然也不是指全部的人。那你刚也说嘛，尊重每个人的差异哈，最好是什么都有，像你讲到你那老师在英国是吧？像牛津大学的女性主义者小说家 Murdo 啊 ，Iris Murdo 啊，她去世了啊，很重要的作家。她老公也是牛津教授 John Bailey， 后来也拍成电影嘛，是啊，叫《爱丽丝》啊，那个电影 For Iris 啊 ，For Iris 啊，反正回忆他老婆，他们在大学生的时候相爱结婚，然后呢，他里面有一段很有意思的，他说我们夫妻关系那么久。最美好的时刻是什么？在一起孤独，在一起的时候，这个说法，可是 alone，OK。然后呢，在一起孤独啊，那种感觉
的简单来说就是，虽然在一起也可以相依为命，可是也有自由的时间跟心理状况。还有更具体呢，他说，因为我太太是写作的，只有创作的，他需要一个灵魂很自由的，所以我们是夫妻。可是大概每半年呢，他要去牛津外面一个地方，一个社区那边，里面有画家、音乐家，各种的人，他就去那边一个礼拜，或者说两个礼拜。我不会问他的，我知道我问他，他也不会讲的，我也不问的。反正他一定要半年去两个礼拜一次啊，失踪了，然后回来了，他又能够重新的创作，捡回他的生命力。所以这样不是最理想的嘛，对不对？又是在一起，又在一起孤独，可是每半年又可以跑出去啊，自己找寻自己灵感空间哦。对，其实是生活在进步。你发现吗？就是你过去其实很多大家庭也有很多大家庭的辛酸呐、啊。这包括就是他们讲的，你不得不融入一个集体生活或者一个社交生活，这对你自己也有很多性灵上的伤害将就。但是现在有了条件，能够让人每个人自己有一个小世界。不过这个事情我觉得我们还可以更现实的来看。像你刚才说，你当你生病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这可能是个独居的问题了。我们可以看现代世界是个什么样的世界，就是一个家庭的功能不断的被剥离出去的一个状态、哎、是不是？比如说以前的人生老病死都在家，对，后来我们大部分人现在生不会在家生了吧，死也不会死在家里面，病也不在家里面养，社会化了，就社会化了。嗯，那么，于是家庭很多本来需要别人提供、大家彼此互助的这种功能，也在不断被剥离。比如说，在我们看到世界上，刚才我们说这个世界上独居的情况比较厉害的国家，除了发展中这种国家之外，还有一些是什么呢？像日本那种，它是怎么样？它是整个家庭的功能都能够被外包了，几乎。当我按个什么钟，就随时有人来急救。当我整个老人宿舍已经那么井井有条，当这种甚至有很多的家庭设备就是从独居老人的角度来设计的，就是你所有的需求都可以由陌生人来满足，陌生人提供或者是科技来满足的时候，你是还真的很需要别人跟你一起居住吗？哎。所以说你看，这是个整体系统的一个发展趋势，对吧？一方面客观上呢，一个个人为单位，家庭单位越来越小，但另一方面呢，社会服务也在越来越这个跟上。是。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哎，我觉得。也就是越富裕越发达的地方，它为一个人的独居创作了更多的条件。哎，可是这个我觉得有需要再讨论下去，说反而在这种情况，在我看来呢，更能够有理由让你不独居，因为不独居共居已经不是一个那么现实的互相照顾的需要了，而变成纯粹的关系。你好浪漫，这是共同体，相依为命。我这样跟你在一起，不是为了我病的时候你来照顾我，不是为了我死的你替我收尸，不是为了吃饭你替我弄。我就是要跟你在一起，在这个空间。太太在点头，大嫂在点头了，大嫂在点头了。说得好，说得好，说得好。他其实平常都这么说的，老婆来了。